看现在路上完全没有车。刚韩国发了2次警报，超大声。我们从睡梦中弹醒，跑去带营业，然后准备要逃，结果他们说什么是错误讯息。他是5月29号出国，我就订了5月28号的机票，而且韩国。Hello， 大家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我是龙龙。今天呢比较特别，第一次我的频道上面企划比较主题的东西。那今天的企划是这样子，因为现在时间是5月27号，刚跨过28号，偷偷订了机票。5月29号是庄先生要去越南出差的日子。上个月他自己去了新加坡玩，然后我想说，他一直在出国，结果这个3个月反正是在台湾工作都没出国，不行，我这一次他出国，那我也要出国，而且我要比他更早出国。幼稚的人，所以呢，他是5月29号出国，我就订了5月28号的机票，而且韩国。顺便呢，去看一些代购的东西，因为最近有在做代购，详情可以到这里去看代购的 IG， 上面会有连结，那如果喜欢的可以下单。那这个计划就是这样子，我刚订完了机票。那其实这一次拍这个计划还有一个主要的原因，是因为我是一个非常懒的人，这是我第一次自己从订机票开始自己用。我这次做了一个很蠢的事，我在订机票的时候，我想说他回来的时间在上面是写2点30分，然后到台湾可能4点30分。我订完之后给我朋友看，然后我朋友说为什么要订一个半夜回来台湾的机票？我想说，这不是下午2点到台湾下午10点吗？他就说你是笨蛋吗？上面写的时间是2，并不是14。然后我才吓到，想说，对，那个2是代表半夜12点要冲去机场，半夜2点的飞机。真的是超笨，被自己气死。我现在提着我的行李箱，然后等一下就差不多要去坐飞机了。他也不知道我经常坐飞机，他就说我今天要回家住，然后带一个行李箱出门。我上飞机了。现在是晚上时间9点52分，到韩国大约是1点30分。喂，你干嘛？我等下晚一点去找你。好，先这样，拜拜。我到韩国啦！我这一次有一种自己旅游的感觉。虽然我是要去找我朋友了，他们都在这，可是自己搭飞机有时候还是有点小害怕，觉得自己好像有点独立的。我顺利搭到计程车了，然后我现在要直接去饭店。我们这一次是民宿，然后有5个人，平均下来超级便宜，一个人大概台币600-700，地段也很好，主要是来看货的，所以就直接住在东大门旁边，比较方便。我到了，完全到饭店了。结果庄先生现在还不知道我到韩国，他刚才打电话跟我说，我在打牌，你要不要过来找我？现在来开箱。一进门就看到一个很大的全身镜，进门就有厕所，他们的货没有人在出货，我帮他马赛克，而且夜景很好它这里的窗户超大。好啦，那今天就是韩国的第1天，就差不多到这里。这是我之前韩国 P 的视频，很好看。那今天就差不多到这里。大家看我今天穿的，上衣是我自己做的，然后裤子是他手的。我遇到章鱼。我们现在在明洞，超级多观光客，而且现在感觉韩国已经复出了。我们现在要来吃猪脚小姐。上次吃过一次，我觉得超好吃的，这么好吃啊！我刚擦了我朋友的唇釉，超好看的，给你们看，这个光泽很像那种专柜的。
买到咖啡，好可爱的。看到这一组。宝宝，你怎么在吃？怎么有人2个人那么漂亮？我想说猫咪很可爱，结果里面有正妹啦。你说你男朋友怎么样？每个人见到都会这样，每个完全每一个，而且我男朋友还这样拍滑。到底有没有成功？你动作要快一点。Yo bro， 有吗？有啦。他刚刚喷了一个东西，然后爆火，他的火烧到这里，然后我跟玉哲2个人马上冲到旁边那么远。今天中午起来以后呢，本来要去弘大，随便乱走，又来到深水洞。我想要吃排骨汤，可是完全不会走，所以我们就决定找了一间咖啡厅坐，然后吃个东西，再去继续找排骨汤。深水洞真的很美耶，虽然今天没有太阳。我超笨的，我今天带一个手链出来，我超喜欢，我昨天才买，然后我想说我今天要来拍照，拍给大家看，结果我直接把它用丢，我才买1天就把它用丢了。然后问路人 ，Hello，Where is there? We go to. 네. 성수강 쪽이구나. 那个路人现在要带我们去，我们应该不会被卖掉。他看起来是你觉得人很老实的啊。而且他讲话很客气，我们应该不会被卖掉。卡萨米达，我掉在店里。怎么会有人好到带我们走了，还走这么远？他不马路，他一直在打电话联络。那个蓝色衣服很好心带我们走一走，然后他突然出现，害我们有点紧张。我要被抓。对，然后我刚刚人家还跟我说，如果他等下要叫我们上车，我们要上吗？但不要上啊，不可以上车，各位。虽然他们是好人，可是我们这个出门在外还是要小心一点。我终于找到他了，结果我之前就吃过了，我居然没有认出他。终于找到，我终于到了这个心心念念的排骨汤。我每次来韩国都会吃，好好吃的感觉。雨珍第一次吃，他说好吃，我们有好几次都要放弃它了。而且它的肉是那种这样一刮，然后它就骨肉分离的。他们好像都会沾这种酱。我想要拿一个回去吃，这个好了，这看起来不会那么甜。噔噔对焦，我们2个人出门真的是蠢到家。刚刚本来要去找朋友，然后结果呢一出门我们就搭错边，本来要去弘大，完全不同方向。因为我好可爱哦，就这样，要滴出来啊！没事。我觉得韩国优格很好吃。你看现在路上完全没有车。刚韩国发了2次警报，超大声。我们从睡梦中弹醒，跑去大营业，然后准备要逃，结果他们说什么是错误讯息。他是先发了一个警报，然后说请大家去逃难。过了20分钟又发一个错误讯息，超久的，我这快疯掉了。再也不来批我，我错了。Hello， 大家，我现在在韩国，我男朋友还不知道我出国，所以呢，我现在要跟他说我现在人在韩国，因为他在越南。那我已经成功瞒了他，我现在打给他。嗨，你在干嘛？嗨，我们在韩国。在韩国？对啊。真的？我在韩国啊，韩国的麦当劳。真的啦。所以我那天一直没有接你电话。
我有成功骗到你。怎么啦？我成功。不要去韩国店就对了。我会去的，拜拜。我要整成功吧。耶！今天我就要回去了，拜拜。谢谢司机，希望你赶上飞机。经历了1000万苦，我要哭了。我这次在韩国真的是事情太多了吧！赶快冲去登机。耶！我要登机了。每次来韩国机场都觉得好漂亮。其实我都没想到很会搭飞机，觉得好像每次搭飞机都会有点慌张、紧张。虽然已经搭过很多次飞机了，而且来韩国的机场也是，来回这样已经8、9次了，结果到现在还是会觉得有点紧张，不知道排哪，就是只能跟着人群走。这一趟韩国真的是太紧张了，来的时候很紧张，回去的时候也很紧张。我刚还在那边吃饭，找帮大家代购的商品，太累，而且昨天晚上没睡觉，要睡的时候是6点吧，然后7点的时候呢，韩国就响警报，完全睡不着。我这一次有成功下到张先生，所以很棒。任务算是完成了，然后也完成了帮大家代购的东西。那有什么样的商品还可以继续再连线的，就到我的官方网站去看吧。我是最后一个，好上面写19点15，是起飞吗？他跟我说登机时间啊。我真的要疯了。因为我刚刚时间调错，我直接调成台湾的时间，少1个小时。我想说，不是还有1个小时才要登机吗？我刚本来好像去点餐吃饭，结果他说我最后一个登机，我快吓死了！我真是笨蛋哎！哦哟，好像今天有台风吧，希望不要太红。我回到台湾啦。那以上就是我的影片，好。这次整人成功，喜欢的话再帮我订阅、按赞、加分享，有什么意见都可以留言给我。我们下次影片见，拜拜。